院搬掉了一个祭司，搬掉了一个先知啊，看到对面是一个入殓师体系，非仙流入殓师配祭司，选了一首女巫。怎么说呢，他觉得自己的闪现小提琴一旦被一波，对吧，飞起来了，整个节奏断了，有可能后续抓不到人，是容易被人打成一个四人战场开门战的，所以说选择了一首女巫。但这首女巫也不是特别好打，再加上微博这支队伍本身就是殴打女巫出名的，就看刷脸了，对吧，脸好上来找到入殓师，那不好意思，女巫平局起步真三真四。然后如果说上来抓一个不好抓的人，对吧，比如抓个祭司在医院里面，那就有点难了，还是看他的一个闪现的时间吧，应该是闪现了，不太可能带放狗的啊，不太可能带放狗，这个带放狗太难抓了呀，带放狗你要就抓，哎，真是放狗啊，这放狗中他只能，对，刚想说他只能抓前锋这种角色，你抓个祭司放狗很难很难。有一说一啊，这个局上来真抓一个前锋嘛，我觉得这个放狗女巫也没那么香，也没那么香，因为这个前锋他这边祭司但凡能打一个洞，你这狗子也不太好弄啊。这边是寄生完了以后直接换节奏，要带着信徒来找其他人，哎，这边传动过去，回忆的入殓师找到了，单信徒配放狗来抓这边的一个入殓师，前锋这边的电击也干扰一手，打一个控场流，不是那么好控，不是那么好控，因为它是一个放狗，它不是一个闪现，你闪现这样打控场我觉得是可以理解的，但是放狗的话偏难啊，蛮难的。这个局从这个开局来看，我不是特别看好皮皮虾的这个女巫，因为我感觉比较难打。这边是先放狗想咬一波，前锋这边哎，咬住了，咬住往前压过去，前锋这边要吃一刀，好的，这一刀打上原生刀也不错，后续要带着信徒来追吗，那就是还是要抓前锋，还是要抓前锋，外面的电击佣兵的电击都快修开了，第二只狗一放，前锋这边拉狗直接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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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，撞了一手，咬住祭司要帮忙打洞，打洞 能卡掉这只狗，因为这边的信徒加上这边的地形很难处理掉这边的这个前锋的，有没有洞，有洞，对，来回穿，再穿过去，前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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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呦，打到了，打到还行，打到前锋还剩下四分之三的球，虽然说干扰到了祭司的遗产，但是佣兵的电击已经修完了，祭司可以待会儿让佣兵来补这台遗产，那看皮皮虾这波防守了，还行还行，这波打到的话呢，至少现在算是一个均势，就看前锋这波能不能被救下来，然后看救下来以后前锋能不能二六了，因为前锋这边的道具还是比较多的，但凡往中间一去也有可能牵起来，不过香哥这边的底牌也没有交，待会儿底牌切闪把一个前锋击倒，保一个平局我觉得也是能保啊，看佣兵这波救人了。不过归根结底我觉得这一把虾哥想要去争三争四呢难度已经很高了，可能性不高，咬住，好，看这波防守，他这波要赢的话一定要打一个双倒，要打一个双倒才行，打了一刀救下来，那这边佣兵走，前锋走，前面往祭司方向走，这边狗子一放咬前锋，祭司有没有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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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里穿动跟动啊，不跟过来，往前一翻，再往前一拉，前锋要交下一波球，一刀倒，没倒，没倒的话这里可能待会儿要切闪来打了，信徒包再拉球往前追，往前追，一刀，好的，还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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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电机的话我们可以看到三台电机，三台电机都是已经过半，一台修开还剩两台，这里安排祭司来救一波，佣兵补一台，然后入殓师补一台，前锋是没有道具的，双方陷入了一个僵局啊。这个局看祭司这边先把你的洞给打了，这台电机底牌没有交，要不要切个市场来保平，再放狗子，要咬，要咬，要咬，哎，祭司这边打洞过来，咬住阿东救下人，然后队友过来保，这台电机怎么开，原生信徒应该留在这边守，因为前锋这边刚才那一波没有能拉开，这里好像保不住，好像保不住，扛到扛没扛住，挂飞前锋，外面已经重启了，那是一个三人战场开门战，三人战场开门战底牌没交，这一局局势已经慢慢的让虾哥压住了，还行还行还行，
这三个人的话，你还别说，还是有机会能够打一些东西的。为什么呢？这三个人都有开门战的能力。弱恋师虽然说现在这个弱恋没有搏命了，但他能够位移呀。外面的电机修得很快，两个人在修的。祭司这里啊，先给他寄生补上。祭司是捡了紫圈的，待会儿看。虾哥这边可以本体放狗来处理祭司。电机已经好了，这边是一个人压门，一个人点亮。蓝色这边趁你过来，直接电机点亮。三人在场，满状态。祭司先消信徒，这边狗子直接放。放了以后抓祭司，咬住，咬住信徒。原生信徒在哪里？原生信徒有洞，有洞，有洞，穿进去。好的，够了。哎，我去，不够，但是问题不大，好吧。这祭司两个洞已经交了，这边狗子拖的时间，那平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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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平了。如果说他能够击倒这个祭司呢，那还能底牌切一手传送什么的，再来看一手。现在的话，可能就没机会了。啊，也行嘛。对于虾哥来讲，其实前期蛮烈的。如果前锋不倒遗产级的话，这把是一个四人在场的开门战。但是不能再拖了，闪现一刀。哎，我去、啊！这祭司要是再拖出一个洞，那又两回事情了。哎，虾哥，你稳住，稳住，稳住，稳住！祭司走了，拦住他！稳住，有闪现的。对，拦住，好，闪现一刀，好的，可以了。这边给了一个入殓，队友还没走，看一下这个灵柩是放在哪里的。走了，哇，这边是入殓师，新版入殓师第一次打出了他的开门战效果，我都没有注意到这个灵柩是挂在了祭司身上。这一波入殓，虾哥。他当时如果说他的这个闪现不用交，他就是当时那一刀能打中，那么真的挂上了，或者说你这边入殓了，我也是可以切个传送来再把人留下的。哇，这把微博打出来的东西了，也是给大家讲的，就这张地图本身女巫也不太好打，然后虾哥这个放狗呢，前期抓到的东西太少啊。我们稍事休息，看下半场。